新北市长侯友宜一早出席淡水区淡北道路的开工动土典礼，祈求工程平安顺利。这一次开工的路段全程 5.45 公里，市府预计在118年6月完工以后，搭配淡海轻轨、淡江大桥，未来渴望大大缓解淡水的塞车状况。随着主持人的口号，新北市长侯友宜和贵宾们手持金铲，全副武装，准备进行淡北道路开工动土仪式。请动土，低铲，开地平安，新建顺利。淡北道路全长 5.45 公里，采用双向四车道设计，未来将串联起台北市淡水周边道路交通。对此，侯友宜表示，非常感谢各方合作，才能让工程能够顺利进行。他也要求施工单位务必在118年6月底前完工，尽快给市民交通上的便利。这也是我们淡水地区三大交通路网，一个淡北道路、淡江大桥、淡海轻轨，未来可以建构最重要的一个拼图路网。淡北道路对淡水居民来说是一条救命的道路。淡北道路的开工让许多在地居民看见交通舒缓的希望。就有民众分享，过去家人搭救护车要前往医院，却卡在车槽动弹不得的状况。未来淡北道路完工后，期盼就能避免类似状况再次发生。真正的看着这个医院就在前面，心里就很急了。今天这个淡北道路能够开工，对于这个紧急救护、救灾还有通学、通勤都有很大的注意。市府表示，淡北道路施工期间，已协调北捷及公车业者加开班次，要尽可能让淡水地区居民脱离交通噩梦。记者综合报道。